哦，你母亮给你儿到点了，都赶回来了。一会儿接你去。谁呀？你呀。你看我店儿有多忙，叫我接你儿去。起来了，我一会儿有个酒厂。你别再挨了呀！你喝酒也叫俺接孩子去。我这是生意上的事儿啊。我好好，你看，你看，说谎了是真事儿啊。真事儿啊。你有谁说好？自从干慢慢一会儿，差多钱？哎，我跟你说啊。自从来吴晓东干上妈妈之后，孩子不接了，家务不做了，店里事一点也不管。那不该我做的吗？这是啊，赶紧走吧。不该我做。说八道。你看这些货来三天七八十有，你过来看看。那七八十来一些呗。大包，这些都是该打的。都卖了吗？行了。不卖了。卖了你怎么不打呀？你给干会儿活要不？干好活啊！你别弄。啊行。你今儿还差多大会儿？还差半小时。有二十分钟。这什么清油什么玩意儿？嘛清油啊！你认字吧？人家嘛。来这叫精油啊！哈哈哈！可该死了，都笑话你吧。那里边你看看，有里边那儿也有。哦，这念青，这念嘛油？精油。这念精吗？这不念精吗？这一个啊，花萃精油呀。花萃的是，不是花草啊。草你也不认识吗？是没文化真。念书这点儿吧。没文化真可怕啊！山东秀才念半边儿，就是吴晓东啊。不清，俺怎么看的？念成念青。反正俺就说精油，这个是玫瑰香型的。这是几？这嘛呢？这露水。哦。好，你看。看俺儿洗发水，他这给你看天数量。哦，这是取血的。取血的，取血的，今儿给的还不大够嘞。还不够嘞，那不是发正点嘞。他取血的，咱都给他要了了。俺要两箱，俺要两箱，他都给俺一箱来的，他不够。这事公行。大爷。这个洗发水这两天我跟你说卖挺火爆的，这两天一直在进货。一支斤，今天这三箱都卖完了，给力吧！好东西，反正都卖的快点啊。挺好用的啊，我使这露顺的，带着咱家的护发素。护发素你吃了，你那短头发是不用护发素啊？俺不用。俺这长头发必须得使护发素。现在开始打包了啊！打包。你这属于绑架我，你知道吧？妈呀！我说出去事儿，还得给你打回包。你说你要给俺打的，俺说给你打的。俺打的了。你今天上哪好吃好喝去？跟你说嘞。哎好，来电话了。你来电话了，说说。好。好，不需要啊，谢谢啊。哎呀，最近啊，老是给我打电话，贷款嘛。贷款吧，现在你干买卖可能使着钱了呀。以前的贷款。啊，求人家。给求着人家，加通理加求人。啊。现在是贷款是打电话问你贷吧，求着你贷。那你就贷点儿要不？我贷那干嘛？你息条不高。借给我呀，我钱都不够花的了。少借点儿的吧。你借俺点儿。没有。那过两天俺出门的给人会出去进货去了，你借俺几本儿？上回借我那十万块钱。俺都一借你钱，别没出去下啊！上回借了十万，下趟广州回来到现在一分钱没汇上回来的。俺自个儿的钱了是。这回这人借你到年还给你，你借我五万吧，多了也不借。一分也没有。怎么这么难说话这？那东西几回借？沐浴露。